其实我现在我的心情是有点兴奋又紧张。Welcome back to Vina. Welcome back to Vina channel. Welcome back to Vina channel. 所以现在我们要去买我们的电脑，不是我的电脑。然后首先我们先要去载我的 soulmate 先，所以我们出发。如果拿 camera 我要做一下，我要做一下吗？对啊。大家多一次。嗨，我们现在就到了我们要吃的餐厅。Hello， 大家好。他是这样评会。不用拿下来。好，我是华晨宇。华晨宇。是我吃太快吗？是。然后我们今天第一间就来了 TMT， 我们来看电脑，先逛个街，然后等下再上去 ViewNet 去买我的电脑啦。这个就是男人的梦想，每个男人的梦想可能都有吧。我不会这样。你懂有 break 可以踩的吗？你尴尬吗？尴尬。这个就是我要的电脑。孩子，我们现在就到了 ViewNet， 然后我先要逛一下，然后再去拿我要的东西。所以我们带你去逛逛。其实我很害羞去拿着相机走，但是我会尽力拿着相机走的。看模拟的。走。你就 OK， 我们来找我们要的壳。我要的壳是应该不在这里。对。其实我可以知道他们的货存在哪里，对哦，因为我上网看到他的老板有 post 给我，对哦，我要的壳应该在这里，可是又好像不在这里，没关系，我们就 skip 掉。NZXT， 它壳是白跟紫色。OK， 我就给你们看我要的 speaker， 哦，在这里，这一款，有点暗。OK， 这一款它就是长这样，可是这个跟那个价钱很差不多，这个会比较好。我们现在在这里，然后叫那个人帮我们拿我们要的东西。这个是现在慢慢拿过来了。Oh my god！这个是毛巾，这是我的 board， 你看得懂吗？因为我其实已经写好了的，然后他就帮我写出来。其实我现在我的心情是有点兴奋又紧张。哇，这东西很轻哦！这个是我要的。讲真的，我是等了6个月，才等到了今天这一刻。
想问一下，这个有别的颜色吗？别的颜色啊？啊，好，你看一下啊。黑色，我可以黑色。黑色可以啊，谢谢。没有，看我只有眼光。你说你不会装错啊？不会装错，我们就倒回来啊。你不可以这样讲啊！你要 support 我一下。哎，你一定可以成功的。你一定一定会手残一下啊！一定会手残一下啊！我妈。Film Master 请找我。Hi, Film Master. Find me, please. Hi, NJXD. Find me, please. I love you so much. 今天我们就要去还钱了，然后。哎呀，这个人醒了。爷爷下来上车。最后一幕。Hello， 大家好，我係 Bosco。OK， 这是现在变成我的 channel 了。有没有你要上字幕是不是啊？我讲多多话给你上到手软。所以我们现在就在他姐姐的什么？他姐姐的宿舍啊，姐姐的家，姐姐的宿舍。然后我们有嘉靖 ，Hello，OK。OK， 关掉吧，用我的嘴巴关掉。OK， 现在我们去在惠尼在蛇一个芒岸，他在 The Mines， 然后我们去那边要，哎呀，感受不到啊，要37秒7秒，37秒就到了，惠尼我们来了 ，Hello 惠尼，37、36 ，OK， 我们到了，很兴奋哎，这。안녕하세요。哦。上厕所啊！你看我们没有电视，直接来。嗨，我们对，我们没有用微信，用我的头脑我用的微记忆力。这边。你电话 Hello， 你要下班了。boy boy。拜拜。那够了，他的 back。好，拜拜我们丢出去，拜拜拜。第二 round 了，其实我第一 round 没有拍到。鸟。我们有知道第一 round 吗？这不是第一 round 吗？这是第一 round。GB yes。所以我们就买了10点40分的戏票，我们要看木兰这个材料。所以我们就等一下就看木兰啦，然后我应该也不会录，也不能录，所以待会再看我们等下去哪里，应该会去买一些零食。他想去摇摇，好吃。要第3餐才怪。你看他们只有一个，我没有吃，因为我不大吃摇摇的，所以。我是被嘉宾拖。哇，你脸比较大 ，OK。快吃！现在我们要继续看我们的电影了，开了，然后我们看完电影再见吧，拜拜。现在时间是1点了，他们还在那边，哇，应该是玩一下。对，所以我们现在过去吧。
狗狗耶，Tiffany， 我们要给 Tiffany 的惊喜。我戴着口罩也希望找个微微。他几岁20。 20。你有听到我？安녕。等下你小心哦。你要死了。你们先拍摄吧。安녕。谢谢你们。谢谢你们。耶，小叶，给我吃啊，给我吃啊。有亚明哦。要。你们拍摄先，拍摄先。Won't you take me home and give me wings to fly? We can be alone in the castle in the sky. We can run away and leave this world behind. Please just take me home to a castle in the sky. Castle in the sky. Won't you take me home? 吓到。刚才在讲着七月的。七月的东西，然后你在看狗狗，我不是跟你讲了。OK， 我们今天就这样拍摄完啦，然后我们现在就要回家，然后我想在这里结束今天的这一集啦，所以我们下集再见喽，拜拜。下一集我会讲的，我会拍我 build 我的 computer， 所以敬请期待哟，安녕。